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宝马190发动机的维修案例。这个发动机呢，咱们是客户反映的是进水异响，然后咱们找一个大力钳，现在来试一下这个发动机水造成的。然后咱们来看一下这个发动机整体的，它为啥会进水？通过检查呢，咱们两边的防尘套是没有烂的，没有破损的，两边都是完好的。然后咱们看这个地方。这个地方是这个发动机的一个排气孔，这个排气孔时间长了以后，它下去之后就是和里边就是现在就是相通的一个状态。如果就是在水比较深的时候，涉水的情况下，就会从这个地方进水。然后下面咱们把这个发动机来拆解一下，看看里面现在是什么情况。首先呢，咱们要把两边的拉杆球头给去掉。首先咱们用的是一个T45的换件，把这个后边这个盖上的5个螺丝给打掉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是进水之后车主自己打的黄油，因为这个黄油打太多了，所以说现在就是很麻烦的一个状态。然后咱们看一下这个，现在就是这样一个状态，就是进水之后，有锈，然后黄油的话打的也比较多。然后下面的话，咱们把这个电机分解下来。这个电机的拆装的话，咱们会用到一个特殊的工具，一个专用的工具，等一下给大家讲一下。咱们用到的是这样一个定制的工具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上面有几个孔。因为咱们这个皮带轮的话，下面是一个椭圆形的，所以说它如果不松掉的话，这个皮带是没法拿掉的。然后刚好插到里边的话，咱们是逆时针的一个方向转动这个盘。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缺口，缺口的话转到电机这个位置，这个时候就可以把电机拿出来了。电机上面还有3个螺丝。拆掉的话，咱们用一个大平口往外别一下就行了，然后就可以拿掉了。咱们可以看到电机的一个状态。咱们来转动这个电机，其实这个电机是不响的，电机是没问题的。现在等于说问题就出在这根，就是这个轴上的。然后咱们来看一下，其实它里边就是这样一个结构，这样一个豁口，豁口的话转到这个位置，然后电机就能拿出去。不然的话，豁口在其他位置的话，这个电机是拿不掉的。现在的话，咱们来试一下这个轴，看是哪里的问题。咱们上下转动这个4缸的话是基本上没有异响，算是一个正常的状态。然后下面的话，咱们来试一下这个轴承的问题。可以很清楚的听到这个轴承的话，已经是一个有异响的状态，不是正常的一个状态了。
所以说下面的话咱们要对这根轴进行维修啊。就可以了。现在这个发动机咱们已经清洗完毕了，大家可以看见。然后下面呢已经组装完成，然后咱们来试一下这个发动机到底还有没有异响。大家可以看到，现在打方向的话是非常的顺畅，而且也没有任何的杂音，没有异响。所以咱们这个发动机，到现在目前为止的话，这个维修工作已经完成了。最后呢，给大家说一点，就是关于这个发动机的防水密封这一块的，可以看到这个排气孔，咱们选择的是在这个排气孔的里边打了一个密封胶，咱们一定要注意，维修完成之后，这个密封措施一定要做，然后不然的话，这个密封不做的话，到时候会造成二次进水，对发动机是损伤比较大。